后面我们看第二页就好了，有两个提案哦。第一个提案就叫，干部交接跟送证的时间地点啊。咱这里，大家晚上哈、咱首先感谢咱四位老师了哈，谢谢哈、坐在一起了哈。还有谢谢吴新梅哈，在杭州啊，今天是礼拜五啊，他应该要赶回去的哈。大家本来跟他参加非常感谢哈，那么更感谢的是这一任的。所有的干部啊，还有各位干部，对小干事、中干事、总干事、副总干事，大家都知道啊。还有各位组长啊，谢谢你们。那么接下来啊，明年度就按立案啊，来为各位干部啊，我上届感谢之一啦哈，啊那无我袂当落手哈，非常感谢哈，感谢立案的。
大家在管制啊，哈，一二八，每代都重要。我知道，但是我们那是跟他没办法条件，所以那个县长那边在怎么样呢？好，来是十点半哈，一线时间是十点半啊，十点半来主持哦，哎，十点半啊，好，这是第一点了哈，然后第二个。
三分之一啦，他自工出资了三分之一啦，他我们找副会长哦，再负责的三分之一啦，这样子，如果同意啊。报告一下这样子。好，啊，这四人来哈，去悉尼来，大家都看到了哈。未来大秀完哦，所有啊，总共八块钱美国参加了哈，不管是初三的、上头卡哦，一家的活动嘛，我一波都好来啊。那我们感谢了，我们感谢了，感谢他们的辛苦哈，所有的组长也非常感谢他们哈。啊，继续的冲。刚起来，刚起来，这里还有。好啦，这是有做立案，你若有要接的，也得要。
你们 B 二、二三、四三，你 OK 的啊？再见，和你改话，改话。有的是团委会，算不算？